哼。哎，晚上好呀！哦，我才看到弹幕，晚上好呀，大家，大家晚上好，已经不是一个，是那个张月明的又来团建了，是吧？晚上好呀！为什么这两组有点奇怪呢？晚上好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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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晚上好呀。你们家又来团建了吗？嗯，张月明家，名字家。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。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，我差点就信了。我要跟那个谁说了，我要跟那个张卫民说，说他们趁你不在。你们知道其实昨天我真的去看了，你们知道吗？我真的打算冲了，然后呢？他跳舞不会结束吗？他跳舞结束了以后我才去。我真的去，不是，我真的去看了。然后呢，其实贵不贵的不要紧，但是最重要的是，我是已经打算要开始冲了，就是我打算要冲了。然后呢，我发现我忘记密码了，我发现我忘记密码。这就很尴尬，就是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过这种情况，而且你们只要一改密码，他就提醒你是那个半年之内设置过的。或许只有我一个人这样吗？只有我一个人这样吗？谢谢小周的应援棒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那个孤寡是不是？谢谢孤寡的应援棒。这是古怪吧？你看，哎，我都知道你们谁是谁了，我真的都知道你们谁是谁了。然后还有那个什么，什么转圈圈，什么什么海王，对对对，我都认识了。小林，谢谢小林的试瓜，谢谢快乐威的奶茶，谢谢恶魔的一元棒，谢谢海王的一元棒，对，没点名的还要再继续努力，我甚至连张月明家都已经清楚了，谢谢97的一元棒，对，不认识的找找原因。我真的你们的我都认识了耶，是吧？张冉就是张月明的单推王，真的是单推王，是真的单推。你们知道我还给张月明投暗战了，你们知道吗？然后你们知道张诗芸还给我投了。真的，我们在这互相谢谢海王的应援棒，我们互相都那个什么了，真的是真的，但是我们投的是暗票，好像一票两票的说暗票就很丢人的感觉。
你头像有什么好夸的？你头像不就是他吗？哎呀，也不是，谢谢小宁的 joy，谢谢小宁的鸟，谢谢小宁的梳子，谢谢小宁的香水。那个鸟真的很搞笑诶，叫喜鹊闲枝，是闲枝吧？是吧？因为习惯了说梳子就会，你干嘛？不就是习惯性的，然后就是说到梳子就想抓一下头发，干嘛嘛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不能抓吗？哼。然后我虽然呢，虽然我虽然对我也觉得。因为我觉得就是我，我觉得就是我，我今天就是不是今天是我一直喜欢用手摸自己头发，所以说才头发才少的。哎，是呢，我也觉得我就是没有表情管理，因为不想留刘海了。他没事儿，他现在已经好多了。不留刘海，不留不留，不留不留。小周今天是夸人班的班长吗？谢谢小恶魔的香水。不留刘海，我就是留一阵子，然后再弄上去一阵子。哎，其实真的，真的，其实真的就是。我一直有刘海，但是有时候就是不留，但是会一直剪。它只要长了，我就会剪，但是不一定就是留它。真的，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你说我去那个什么，我去那个，你们知道我昨天玩了一个巨恐怖的游戏，叫什么那个？看你们有没有玩过，我来看一下。你们玩那个了吗？你们下那个了吗？你们下那个王蓝莓的幸福生活了吗？对呀，是呀，是呀。哇，这个标志出来的也太明显了吧？这个还有小波鸡，他们那个出来很难不让人注意的。你们为什么没有下呢？我在玩那个指甲村，你们知道指甲村吗？就是很恐怖的一个解谜游戏，是解谜，对，指甲一，然后玩的是二，叫那个什么藏灵村，叫藏灵村，还是凡灵村啊？谢谢睡觉的奶茶，是叫凡灵村吧？我就是晚上玩的，然后我还一个人睡觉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会一直玩，就一直在玩，还挺好玩的，它不是特别恐怖，我是哦，但是我把声音关掉了，我把声音关掉玩的，我不敢那个开声音，我是把声音关掉的，然后有些不懂的时候呢，我看广告，就看广告的时候就把那个声音打开。就是不敢那个，还好吧，他那个鬼不是很恐怖的鬼，我还拿着平板玩，你们知道吗？他就是那个画面更大，因为会很吓人呀，所以说我就不开声音，真的不开，真的，要是开声音的话，开声音的话我就不会玩，你们知道今天巨搞笑。今天真的很搞笑。今天那个张月明教我那个，因为我们现在分的位置，我们现在分的位置呢，就是分2个人的位置。然后今天巨搞笑，今天那个什么，我因为有2个舞全都是张月明他跳过的，
然后呢，你们知道我多搞笑吗？你们知道我多搞笑吗？你们一定不知道，你们一定不知道我多搞笑，就是有一个地方要转圈，然后我问他什么时候转，然后他说我也不知道，他不是说他也不知道，他说的意思是，他不是说他也不知道，他说的意思是，他说的意思是，他说的意思是，他说，他说具体呢就是不重要，他说你看前面人转你就跟着转。他说，因为反正那个声音，因为这里节奏有点不清楚，然后他说声音呢也不是很能听见。他说你看，他说前面人转你就转，我要笑死。他说前面人转你就转，就是他教我舞蹈，他教舞蹈就是看感觉，他真的有自己的想法。因为我正好我特别幸运，我就是晚上好呀，然后我就是特别幸运，我有多幸运呢？我分到一首歌，那首歌全程就在唱，没有动作。然后呢，我就跟张雨明说："我说你放着歌，我拿着那个手机拍你的位置，就是全程你走哪儿，我拍你到哪儿就行了。"然后他说："好的。"他有自己的想法，他就非要暂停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他就是每到一个节拍，他非要暂停。我说："你接着放。"他说："这个音乐太长了。”他说："这个音乐太长了。"他说你不用听，他说我来告诉你，你唱哪一句就行了，哪句干嘛干嘛。我说你就一直放，我就一直录进。他说太长了，哎，特别搞笑，就真的特别搞笑，就是每天排练，就是会被笑死，真的会被笑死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为什么会这样，他其实真的是有那种搞笑细胞的。哦，我想起来，我昨天做了一个梦哎，但是又太忘记，又有点忘记了。就是昨天做了一个梦，然后梦到了我们团的人，然后去干嘛了，忘记了，忘记了，真的忘记了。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忘记了。忘记做什么梦了，反正就是，啊，我这个不想留刘海了，说实话有点难受，我看着，是因为太少，因为太少了吗？哎，但是我一般会去解梦，就是做到一些很奇怪的，就比如说梦到什么动物那种，梦到动物了。然后啊，就是什么蛇啊那种啊，什么老虎啊、狮子、鳄鱼这种，我会去，就是还专门去搜，就是是什么情况。然后有时候还会梦到什么呢？还会梦到蜘蛛，你们知道吗？还会梦到蜘蛛。就是还会梦到蜘蛛。真的吗？蜘蛛是好事吗？感觉不是什么好事，很恐怖的。因为我最害怕的所有虫子里面，我最怕的就是蜘蛛。咦，青蛙，咦，青蛙也好，咦，青蛙也好吓人啊。蜈蚣呢？蜈蚣还好，这个特效说实话很难不让人注意到。对，有一个好大的弹到我这个上面，很社死嘛，也还好。谢谢柯基的应援棒。这个是张，也是你们秧歌队的吗？不是呢，其实小波鸡来的时候我看见了，但是我当时真的在忙着讲话，
来小波机，你重新进一次，你重新进一次小波机，但是它好像是不是重新进就没用了？对，好像是没用了，只有第一次进的时候才有。没关系，我看到了。我发现扫播机有写作文的天赋，就是有写作文的天赋，是吧？这个真的很难不被看到哎，真的很难不被看到。它就是会有一个大的弹窗，然后从这里，然后弹出来。要不要放？没事，就这个吧。哎，对对，哎对，真是这样。小波机不加文案组都屈才了，真的屈才了。我到今天才发现，原来小波机是有写文案的天赋的。真的屈才了，小波机不去文案组，真的屈才了。说实话呢，有点屈才了。为什么显得我脸这么红啊？小波机会看同人文吧？他会看。那个谁会？那个谁会？那个吴老师会？为什么有蚊子？等一下，我现在有点冷。为什么会有点冷？对呀，吴老师啊，吴老师，他们都是老师。他们都是老师，你们见我穿裤子了，我穿裤子了，然后现在好像这样看不大出来，但是，我怎么会不穿裤子？没有呢，我要不盖着这个？对，我应该买一个毯子才对。上次就是。哎，我们去迪士尼的时候应该就买个毯，但是因为我们觉得是夏天，看来这个东西啊，哦，在那儿也是，就是我们那几天排练的时候也是很冷，就坐在那儿，然后睡觉也睡不好，因为有别的队的，就是他会放音乐，然后就是听着别的队的音乐。然后就很冷，在那睡也睡不好，然后在那边就画头像，晚上好呀。我也觉得，谢谢小川的浩瀚星海。这个是，哎，说实话，这个是，这个，你们不会要打人了吧？哎，小周，告诉你们要留给那个，留给张月明是不是？是吗？说实话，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。哎呀，为什么还要据理力争？是不是他们阻拦？谢谢柯基的香水，是他们阻拦，他们是不是阻拦你？是吧？我也觉得，
我肯定，我好了，现在就是说没有的，肯定就是阻拦的，对，肯定就是阻拦的。说实话，这几个特效我都看到了，但是就差那一个，那一个是，就是，但是我对他没有什么印象。就是对他没有印象，就是没有印象的那一个。哦，我知道那个柯基是不是吴老师家的，是不是？就是不知道是哪一个，就好像有一个。哦，哦，原来是吴老师家的。吴老师家的就他一个，就这个柯基一个。哎呀，不是团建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哦，其实那个张月明的那个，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哦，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。哎，好像你们真的是不同家的名字，你们名字都多多少少，都多多少少沾着一点边的那种感觉。比如说张月明家会把张月明当头像，就是张月明的丑图当头像，然后要不就是用张月明画的头像。要不就是，谢谢睡觉的奶茶，要不然就是，哦，你们知道张月明画，就是我上次不是在那里画头像，然后我在那里画头像，然后呢，就是把张月明就是看的，就是一愣一愣的，哦，还可以这么用，哦，原来这个是这么用的。谢谢海王的一员吗？对，希望就是，希望他画头像的技术能好一点。然后呢，我来看一下这个猪，是他的风格，就是有点憨憨的那种感觉。是他的风格。我来看看你们的小熊猫，等一下呢，就很环保，感觉像那种什么黑板报的那种感觉，环保的那种。哎呀，也不是这个呢，谢谢。在。小恶魔仔之的一元棒，哦，看不到了，谢谢小恶魔的耳坠和一元棒，谢谢睡觉的飞书传情，谢谢小张的一元棒。哎，对哦，为什么有人是紫色的，但是你也是啊，为什么撤了小 A？ 但是他也是啊，因为我能看到他的头像啊，能看到头像的不都是 VIP 吗？他也是呀，难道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哎，就差那一个，我真的。啊，是吗？哦哦，是这样子。哦哦哦，懂了。谢谢夫斯基的玫瑰花。懂了。就是之前没人提醒过，现在懂了。哦，原来这个样子，原来是这样。不是，这是。
这不是提到了这个，是吗？这不是才知道吗？是吧？是吧？我就说呢，怎么会有啊？原来是这样，这就是，哎，这就是斯巴，就是设计这个的时候，小细节。现在几点钟啊？哦，9点。怎么走了？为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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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？恐怖游戏？什么恐怖游戏？不会是那个指甲衣？哎，推荐你们玩那个指甲衣，很好玩。哦，还有一个游戏，还有一个游戏推荐给你们，就是还有一个游戏推荐给你们，就是叫那个可以自己设置游戏的，我要给你们看一下。嗯，在我手机上看不到，等一下，我这样退出一下就可以了。叫游戏开发大亨，游戏开发大亨，你们，我现在看不到你们弹幕了。我刚才好像有人说我没有理他，是谁说的？可以去，你们可以去，可以去下载试一试。就是，哼，好，那我不理他。就是叫游戏开发大亨，游戏开发大亨，不是，是那个，哎，好像是像素的那种感觉，但又不太像素。就是在哪个平台都可以玩，就是你可以自己设计游戏，然后设计游戏呢，它会有那个，它会有销量。就我不太懂什么开不开罗的，就是可以自己设置那个，谢谢，这是什么呀？谢谢喜欢胖，谢谢胖达的香水。就是你可以自己设置，就是你可以自己设计游戏，然后自己设计游戏呢，它就会那个开发出去，然后开发出去以后呢，你就可以看到销量，就可以看到别人的评价。然后我设计的游戏呢，然后。最高的有一次，别人评论才7分还是8分，就是没有在网上评分高的。最近在摸索这个游戏怎么玩。对，我设计一个，哎，我真的可以设计一个。说实话，我有那个本事，我真的设计一个。哎，我真的，我设计一个巨巨斯巴。然后就是，然后你们就是，你，然后你们就没有人打开口袋四八了，你们就是自己在那个聚聚四八，哎，哇，真有这个本事的话，哎，哇，真有这个本事的话，我真设计一个，真的设计一个，可惜我没有这个本事呢，哎，然后有这个样子的，然后我知道怎么设计了，就是还会有那种。就真的会有那种什么御三家什么神七，然后选拔那种什么梦想组、星光组这种，真的会有，真的会有，哎，不错，真的真的，真的真的，然后呢，然后是要那种就是，就是每一家的粉丝，就是每一家的粉丝，就是可能只每一家的粉丝呢，只能派出来一个人或是2个人参战的那种，然后就是其他粉丝要给那一两个投票的那种，然后还会对，还有那种 B50，然后 B50 呢，就是给你们施展就是那种你们的才艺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唱歌，可以跳舞，然后你们可以弹吉他。就是可能，
可以，就是小偶像来，就是来决定你们跳什么。真不错，这个不错。让张月明给你们扭吧，毕竟张月明家的秧歌队不是吗？哎，你们就是你们家就是要有一个登顶的，你们家就是要有个登顶的，然后我们家也要有一个登顶的，然后张世云家也要有一个登顶的，然后就是我们所有的人家都要有一个登顶的，然后这些人登顶了以后呢？这些人登顶了以后还要再继续登顶，就是还要再继续登顶，就是跟别家的登顶的人再登顶。哎，对，就是这样。然后，哎，我知道了，是这样子的，是这样子的，就是你们粉丝之间要先进行一个 PK，就是然后呢，让我们自己来选，我们只能选出来一个。就是我们只能选出来一个，我们只能选出来一个，因为我们只有一个投票的那个，因为我们只有一个投票的权利，然后我们只有一个投票权，然后让我们来选，你们就是要用你们的才艺，哎，这个好玩，就是。我们就是你们的单推王，这个好玩，哎，这个好玩，就是你们要用你们的才艺来打动我们，要用你们的发言、你们的才艺来打动我们。对，非常不错，哎，我觉得这非常不错，你们要用你们的才艺来打动我们。就是，作为，然后我们没有这些什么票之类的，谈票就肤浅了。我们是用爱发电，就给你们，就是我们是你们的单推王，就是你们要想我们，你们要想我们会喜欢什么，就是，哎，对，你们粉丝组 CP 呢，就是，你们为什么组 CP 呢？就是为了让我们发现你们，为了让我们发现你们，所以说你们才要组 CP，然后你们还要准备才艺，然后就是你们要争取我们手上这宝贵的一票，我们还不像你们有这么多票，我们只有一票。就是如何在这一票里面打动我，谢谢白胡子的玫瑰花巧克力，还有奶茶，还有应援棒，你们要用，就是想一下怎么在这，晚上好呀，就是怎么在这，你一个人15分钟太短了，就是。给你们半小时吧，怎么样？半小时的时间，怎么样用这半小时的时间，然后打动我？对，还要拉票，然后还有你们还有那种最佳拍档，就是对最佳叫聚聚拍档，就是还有一个聚聚拍档，就是可以叫上你们的 CP，然后表演节目。然后还会有B50舞台，第一名，哎，对，像你看，像白胡子，他这种，他的才艺就是什么？他的才艺就是他会给每个人投票，就是这样子，就是你们要比就是。你们要比就是比有的没的，就是比别人没有的，比如说，
比如说那个，你看像白胡子，他就是每天会固定的在每个人的房间里面送礼物，然后这就是他跟你们不同的点，就是你们要找到你们跟别人不同的点。然后呢，比如像张雨绮的粉丝会定期给我发饭，来我这儿团聚。白胡子，玫瑰花、巧克力，还有奶茶，还有应援棒，真的太会团建了，大家真的很会团建，真的很会团建，真的太会团建了。今天不是团建，今天就是单纯的来看看我，是吗？原来是这样。哎呀，好会说话呀，真的太会说话了。虽然你们知道假话虽假，但动听，你们知道吗？希望呢，希望我英文会的大家就是能够学着一点，看着一点，看一下他们平时都怎么夸那个张月明的，他们都天天这样夸张月明的，别这样。他们都是怎么？你们都学着一点，你们都学着一点。哎呀，我让你们学着一点，不让你们转推，懂吗？让你们学，哎，你们看一下，他们天天就这样对我。他们天天是吧？不是粉丝好可怜，是张冉好可怜。他们天天都这么对我，他们天天这么对我，他们天天，哎，你们怎么是不是来看我的吗？你们怎么能把我这边人拉走去看你们呢？是吧？你们怎么能这样呢？你们把我的人也拉走了，都去看张月明了。你们怎么能这样子呢？怎么能这样呢？谢谢海王的应援棒。是的，只有白胡子，只有白胡子了。谢谢97的应援棒。哎，你们怎么能这样呢？张玉明在学舞蹈呢，你们怎么能这样子呢？哼，哼，哼，哼。可怜的是我，他们有什么可怜的？可怜的是我，可怜的是我，好不好？他们天天这样 PUA 我，他们天天拿，是我惨，惨是我惨，他们天天 PUA 我。他们天天 PUA 我，他们天天威胁我，他们天天说自己跑路了，他们天天 PUA 我，然后天天我才没有呢，我是让你们作为有意识的粉丝，你们要学着一点，你们知道吗？你们要学着一点，我怎么会嫌弃你们呢？我怎么会嫌弃你们呢？真的吗？你们天天也这么气张月明吗？你们怎么能气他呢？哎，我们真的太不容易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知道了。哎，我知道，我们来玩个游戏吧。我们来玩个游戏吧，怎么样？你看，对呀，你们都是私底下，你们怎么会天天跟张月明说要跑路呢？你们看看，哎呀，人家都天天夸呢，就你们天天说我。哎，我们这样吧，我们两家应援会，不是，没有，
这样吧，我们来换粉丝玩一玩，好不好？哎，我们两家应援会换粉丝玩好不好？我们来换一换，我们来换一天怎么样？哎，我们来玩一玩嘛。好，这个原地转圈他不玩是不是？他不要是不是？好，出去吧，出去吧。哎，我们来换一天玩一玩，换一天试一试，换一天，就一天，就一天。就一天以后可以换回来，那就是，那不行，不会一天以后我这边粉丝彻底没有了吧？干嘛？我这主意不好吗？我主意多好，然后我就是换完一天以后，我的粉丝都被张卫民拐跑了。哎，可以哎，可以哎。你们不觉得很好玩吗？你们不觉得这个换粉丝很好玩吗？你们不觉得很好玩吗？哎，主要是张玉明不知道哎，张玉明肯定不知道。张玉明那天就觉得，啊，怎么这些人不是平时的那些人了？好，还是不要换了，不要换了。你们怎么都不喜欢？才没有呢，才没有呢，没有人比我更爱我的粉丝们。不是，我没有，我没有，没有人，没有人，没有人，什么第一个想法呢？什么第一个想法？哦，不会的，我是第一个。不过是这么多偶像第一个提出要换粉丝的吗？不是，我只觉得很好玩嘛。在我心里，我的粉丝最棒，独一无二的，就是只有天知道。真的不会吧？只有天知道我有多么爱他们，只有天知道我有多么爱他们，我对他们的付出，只有就是我对他们的付出，天看了都要流泪，天看了都要流泪，就是天看了都要流泪，要给我下一场雨。比如现在还有其他人就不能说，这是秘密。现在还有张玉明的粉丝，他们会告诉张月明。他们会告诉张玉明，我们要保密。你看他的粉丝跟我粉丝，我是分得很清楚的。他们是他们，你们是你们，大家是不一样的，大家是不一样的，对吗？就是因为有，哎，干什么？可以，哎，可以，可以，哎，现在就是假装，我们来假装玩游戏，我们现在来假装好不好？我们来假装玩游戏，我们来假装，等一下啊、哦，就是你们，就是，不行，不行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如果张玉明看到你们那个，哎呀，不可以啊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行！张玉明的粉丝可以改名字，但是你们不可以，你们不可以，不可以去张玉明的房间。我可是有小号的人，我告诉你们，我现在就去看，我现在就去。小号里面看看你们有没有去张玉明的房间 对啊，就是区别对待，双标 我要去那个了，
什么？你们怎么能关注张月明的？不行，怎么能关注张月明的房间呢？这样不就是给他涨粉了吗？这样不就给他涨粉了吗？张月明的粉丝可以关注我，但是你们不可以，你们不可以那个什么关注张月明，不可以。不行，不行，你们不是你们，你们不可以取消关注我，你们不可以取消关注我，但是你们把张月明取消关注，快点，现在就取消关注张月明，快点，快点。快点，我现在去看，我的那个，那是什么？我昨天还想送张月明礼物呢，昨天我可是想送张月明礼物的，但是因为忘记密码，然后就算了。所以说你们不能这样对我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，不可以，我现在就拿我的小号，我现在就拿我的小号，我的小号呢？我现在来看一下，我来登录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来登录一下，才不是因为贵呢，才不是因为贵，我现在要登录一下，我那个别惹染子的那个密码是什么来着？我来想一下，密码是什么来着？我只在手机上登录过耶，不可以啊，不行，不可以。哎，我的那个，等一下，我现在密码忘记了，我现在密码忘记了。我来看一下，我现在不拿小号看，但是不登录可以看吗？不登录可以看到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不要张月明的粉丝了，我不要他的粉丝了。哎，他们就在你面前演戏呢。我现在就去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现在要退出去。我现在要退出我的房间，我要去看一眼你们都是怎么，他们为什么这么夸你们？我不要张月明的粉丝，不行，我现在不能，我现在。不关注张月明的粉，张月明的房间有奖，当然没有奖励，这是你应该做的，怎么会有奖励呢？这是你应该做的，气死我了！谢谢拉拉子的巧克力。哦，这个头像，哇哦，拉拉子这个头像，这个头像，哇哦，这个头像。哇哦，这个眨眼很不错哦，很不错哦，很不错哦，我才没有懂呢，但他为什么是，为什么是左边的？你们，气死我了！张月明的粉丝有找我画头像的吗？张月明的粉丝有找我画头像的吗？张月明的粉丝有找我画头像的吗？张月明粉丝，你看看人家都有头像，都不找别人画了。人家都有粉，
个眨眼不还不够好。嗯，我比张月民的还贵一点呢，张月民的粉丝多，可是我比张月民的还贵呢。就更没有，就更没有人来找我画了。在搞什么？在搞什么？对啊，不是，哎，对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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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我现在接单。张月民的张月民粉丝就是有找张月民画头像的吗？我现在给他接单，我替张月民接单，我替张月民接单。有找张月民有找张月民画头像的吗？有找张月民画头像吗？多亏这个西蒙提醒我，有找张月民画头像，张月民是一个夜店，是一个夜店，有帮他有找他画头像的吗？他欠了一堆是吧？他太差了。我都是都不欠的，我都是答应别人就赶紧画好，在总选现场都要画的。你看看，同样的都是张月民就欠着，我就带到总选现场，我都要帮人家画。张月民太差了，真太差了。没关系，在我这里的话呢，就是，就是我可以帮助，就是我可以帮助你们画。啊，不是不是，我可以那个什么，对，我就是那个什么，我就是那个什么，就是还可以帮忙催，他可以帮忙催。那你赶快把它给用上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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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用上，快点，哼，哼，就我画的不好呗，不是，我是气死，我真气死了，真的画上了，你们看，哎，这就是我。这就是我房间的人，你们快看一下，你们有这样子的吗？我真的气死了，我真的气死了。你看说话就换了，哎，我让他们换上我的头像，他们怎么都不换，别人的一下就换上，我真的气死了，我真的气死了。啊，小波姬，小波姬的头像真漂亮，小波姬的头像真漂亮，小波姬的头像真漂亮，真漂亮，小波姬头。画的好好，画的非常棒。我觉得小搏击头像是我那个什么，是我小搏击头像是我那个对吧？是我那个直播间里最漂亮的，是张安然画的，是张安然画的。这没有都没有开多少，你们没有看到吴老师的，吴老师的才中的。我是有打光灯的，好不好？小波姬的真好看，小波姬的最好看，小波姬的头像最好看。小波姬，快点，快点多说几句话，让大家看到你的头像多好看，让大家看你的多好看。是啊，不错，真不错。小周店员的时候，我对不起吴老师，我不说，这是秘密。小周说的是实话吗？小周，你看小周说的是实话，这是秘密，其实是假话是吗？其实是假话是吗？小周没关系，你说出来，我就喜欢小周这种见谁说谁，见谁说什么，他是见谁就说什么话。
我是不会给你们听的，你们永远不会知道这个，你们永远都不知道他说了什么，我是不会跟你们讲的。不是，主要是吧，有还有就是张玉明的粉丝在，就是不可以讲，就是还是就是不可以，不是，小周，不对，小周就是电视，希望这种千面，这种千面不是，哎，你们猜不出来的了，对。就是我为了他的那个颜面不可以说，快点小波姬，你怎么不说话啊？阿乐怎么也不来？你们怎么我头像的人都没有来呀？嗯，好烦啊！哎，有些人在，大家不换呢。哎，没办法，他们都不在。嗯哼，嗯哼，哼，哼，嗯，怎么都不那个呢？怎么？对啊，这是张月明的直播。大家好，我是张月明。啊，小波鸡说什么呢？我怎么没有看见？小波鸡没说话，小波鸡没说话。对吧？你看这个头像才好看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小波鸡，你那个头像呢？把你的微博头像秀出来给他们看一看，让他们知道。好看的头像是什么样子？真气死我了！哎呀，哎呀，有些人有，但是就是不用上，真的不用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呢，真是没关系。哎呀，不是呢。哦，还也是，还是不要让他们找出来你的微博头像比较好。哎，其实说实话，我一直觉得我画的最好的，就是那个。算了，不可以拉踩。我觉得每个画都很好。哎，但是确实是要这么选的话，感觉每一个都不错，感觉每一个都不错。感觉画的都挺不错的呀，就是一直在进步，其实是。什么？你们是 CP 吗？那个，谢谢拉拉的小哥哥，真的是。哎，他看的我也想眨眼了，不是，他这个名字就是。拉拉和拉拉子有什么区别吗？有什么区别吗？没有区别，是你们想的，你们把人家想的区别很大，是吧？头像很耀眼，头像很耀眼，他是不是这个拉拉？他是不是想要征婚了？这个拉拉子要是不是要？他是不是？但是，他是不是要征婚了？什么？啊？什么？08？不会吧？08年今年才多大呀？找到出口，拥抱。
怎么办？口红涂多了，我现在像吃了小孩儿。怎么办？我现在真的像吃了小孩儿一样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真像吃了小孩儿。真像吃了小孩儿。像吃了小孩儿。小波鸡，小波鸡也要征婚，还行吗？感觉有点深哎，皮肤好像有点脏。这样是不是清楚一点？这样是不是清楚一点？就是征婚，小波就要征婚了。小波就要征婚喽，要征婚就叫征婚，叫征婚。谢谢肖小姑的月亮棒。谢谢肖小姑的月亮棒，好懂了呗，这个又是你们。又是名字加的，是不是？蓝海是你自己说的吗？嗯，感觉都是他直播间都是他的粉丝，都没有我的人在了。我就是故意喊这么大声的呀，我就是故意喊这么大声的。什么都跑名字那里去了？张月明，吴老师粉丝也来了，很少见到吴老师的粉丝哎，说实话，说实话，很少见到吴老师的粉丝。名字的怨气是先对着我的，名字的怨气，名字的怨气，怨气。说实话，我记得那次我跟名字连麦，然后，我记得我那个，我才没有内涵呢。人家老师，吴老师的那个粉丝可能只是比较那个吧。不是，你们知道张老师第一次跟我连麦，然后他脸都要绿了。我不跟你说，你们知道我们真的就是有太多搞笑的事情了。太多搞笑事情，但是不能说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是有时候在舞台上面会发生一些很搞笑的事情，我们私底下复盘的时候，我们就私底下复盘的时候真的太搞笑，但是不可以说，真的不可以说，说出来那个张月明就颜面无存了，所以不可以说。什么？我们412就是那天，是不是？我真的要笑死了。然后，那就是一缕，好奇怪，好奇怪。这就响了是吧？这就响了是吧？你们的爱真的是
今天给这个人，明天就可以给另一个人呢？该不该说你们真的很厉害哦，真的很厉害哦。好吧，那你们想吧，那你们想吧，真气死我，气死我，没关系，不重要，没关系。他一个号，他只投一个人，然后他可能有300个号。谢谢拉拉的巧克力。看吧，人家这个喝在外面喝酒的都比你们要清醒，都比你们要清醒。都比你们要清醒。那为什么在这里说话就清醒了呢？小周。什么？真气死我了！气死我了！没关系，我那个什么，我也去粉糟你。就是既然打不过就加入，然后呢，我现在就是要加入那个张一鸣的粉丝团，我现在就拿小号加入应援群，来你们通过一下。我现在就，我俩真的是，哎，我俩真的是，我坦白说，我没有把张玉敏当成女孩子，跟他就是兄弟，真的，他也没有把我当成女孩子吧，应该。然后他有时候还会对我撒娇，你们知道吗？这就很可怕，真的是件很可怕的事情，真的是件很可怕的事情。真的是很可怕的事情，南柯，说实话，南柯，说实话，想了一下画面，南柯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名字已经，他真的是这样子，他会嘟嘴，你们知道吗？你们能想象到张一鸣跟我嘟嘴吗？真的，是谁说恶心的？是哪位壮士？是吧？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好好说话，我说好好说话。什么？你们直播间看见什么了？真的是吧？他会嘟嘴耶，他真的会嘟嘴的，他还会手这样叉腰，你们知道吗？你们一群变态，一群变态，来，我现在就加入那个，是呀，你看，哎，已经开始安利了。他们来这里的，
这里的目的我终于看出来了，他们就是，你看对吧？是吧？是吧？谢谢海王的一元棒，是吧？就是我现在看出来他们目的了。哦，嗯，很不错，小波鸡，小波鸡，那个什么，15号的时候看一看，可以推了，可以推了，可以推了，哼，可以推了。是吧？没关系，我不在乎。15号没有票没关系啊，屏幕也可以呀、啊，屏幕也可以。嗯，看一看哦，大家都要看一看哦。大家要看一看哦，没关系，我没在怕的，哼，没关系，你们想看谁就说嘛，我不怕，没关系。可以啊，反正他们那个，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出道，要不要帮你们问一下他们什么时候出道，然后提前跟你讲一下。对吧？可以吧？是吧？我也觉得，嗯，不知道哎，说实话不知道。嗯，可以哦，可以试试看哦，来吧，试试看吧，来吧，试试看吧，试试看吧，超级高，都特别好，都是是。就是都长在了你们的点上，性格也非常，你们都非常喜欢，对，就是，对吧？是吧？试试看吧，试试看吧。嗯，你看有人反图都看过了，嗯，很好哦，不错哦，不错哦，不错哦，很好，很好哦，没关系。不在怕的，没在怕的，说实话没在怕的。没在怕的，没关系。不在怕的，哼。对啊，你一年收集一个，一年收集一个人。怎么样？非常不错，一年收集一个人的，没有，有，就是我可能只是他们的万分之一，人家就是什么都好，对吧？我不及人家的万分之一，要看的，真的要，就是要那个了哦，就是，嗯。嗯，没关系，就是再收集一下，再收集一下，然后再收集一下，到那个就是跟那个巴黎铁塔一样高。干什么？你们为什么有什么气息？小川说什么了？他说什么？没在怕的，想看就看，想看就看。小川要说什么？他说什么了？你们就要揍他？他说什么了？对，可以看一下6984044，没关系，他们爱看不看，他们爱看不看是不是？哼，哦，小周好像是我本来是好像看见他，好像有看到过他，
好像有看到过他。他们不让你看什么？他们不让你看什么？不让你看十六集吗？我跟你们说，让他看，让他看呢，让他看。什么群号不让你看？要加我的群号是吗？啊，来快一点，快点让他们加呢，快点让他们通过呢。一定要看哦，一定要看哦。每一年你们的那个，就是每一年你们的那个，每一年你们推的人都不能一样，都要就是都要不一样，真的都要不一样，就是一定要这样哦，一定要这样哦。为什么还来我这里打广告？可不能专一呢，不能专一。做一个优秀的河粉，怎么能专一呢？不能长情，长情是错误的，不能，不能，这个群号爆的非常好。小佛经，小佛经，你好，你试试看呢，来吧，试试看吧。因为他们是不是一直守在那里等着你们家？哇，很难不发现呢，这个真的太明显了。晚上好呀，谢谢拉拉的巧克力。不可以，你们不可以加，然后你们也不可以通过，就是我们要双标，这里的双标绝无仅有，你们不可以通过，也不可以加，不行，不行。对，甜甜的三二你知道吗？甜甜的香香，甜甜的香香要转推了。哦，不是，要对，转推了，对，他要转推了，他要转推张月明了，他19号要看人家的公演呢。嗯，然后不仅还有张月明哦，他只是张月明只是暂时的，然后16期出来还要看16期。嗯，你刚才说的，来我来，现在翻一下聊天记录，我现在翻一下，你看，好的，立马去加推，这是谁说的？他要那个，他要转推了，抱住我自己，心疼，抱住我自己，没关系，让他走吧。嗯，就是说呢，就是不是从我这里学来的。说实话，我也很想进我的群看一下，看一下现在是什么样子，然后想进一下张月明的群看一下。想进会让我进吗？会让我进吗？哎，我那个，哦，你快点加小波机，你要是不加他呢，你现在最好立刻你就转推，对，在我这里没有加推两个字，只有转推这两个字。就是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有他们，有我没其他人，
有其他人没我。就是我可以不是第一个，但我要是最后一个。但我要是最后一个，我可以不是第一个，但我要最后一个，懂吗？懂吗？是吧？是吧？把他踢出去，气死我了！气死我了！气死我了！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不用懂。什么？什么？来，现在就把张玉明的那个群号来发出来。现在就把张玉明的群号发出来，发出来，发在我这底下，发在我这个底下，把张玉明的发出来，发出来吧，没关系，来，现在好，不发吗？真的不发吗？他回来了，他开直播了，我要跟他连麦，我要跟他告状，我要跟他告状。啊，他问你们是不是串门？那我去看一下他。他直播吗？我要向张月明告状，告状你们。告状。哎，他随机到了。怎么能这样呢？哎呀，我好像没有登录看不了呀。我好像没有登录看，没有登录的话，我就看不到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但是我那个号是多少人？没关系，我下了直播去看。密码好像真的忘记了密码是什么耶，就是没登录好像看不到房间讯息耶。必须要登录，必须要登录才行。说的我现在好想下播，然后去看一下，好想下播去看一下，啊，有点想呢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发微信，发微信，让张月明截图一下口袋房间信息。发微信给张月明。喂，你把你口袋房间那个留言板的那个留言截图给我看一下。不是，我现在进不了，我现在进不了。为啥呀？我也没拉黑你。不是，因为我没登录，我那个账号我退出去，然后忘记了。我是在手机上的小号。你是要把你不是你是要我截图你的还是截图我的？当然是截图我的。嗯，你有毛病。我现在就是要看一下，快点快点，一个不落，我跟你说。好，挂了，拜拜。我生气了，我真的生气了。谢谢白胡子老爹的巧克力奶茶一碗棒。哼，你发那个数字是谁的？哼，我没有生气，我没有生气，我没有生气。怎么办？你们是已经料想到我会生气了吗？哎呀，我这点，
我还是有那种，就是容人的气度的，还是有的。好，我现在继续看一下，我是有容人的气度的，我是有容人的气度的。好，我现在来看一下。哎呀，张月饼你好笨呀！我要看你房间的留言板，你怎么截图我房间的留言板啊？你好呆啊！我要看你房间的留言板，我看我自己房间的干什么？快点重新截图发给我一下，谢谢谢谢。不是，我要看他房间。我自己的，哦，是吗？我说是我自己房间吗？哦，是这样子吗？干嘛嘛？我自己说错就说错嘛，为什么还要发感叹号？很凶，就怪他呢，他太笨了，脑袋不灵光，你们知道吗？我现在就来看一下，看一下大家发了什么。看一下大家发了什么，来，我现在看一下。好，还两张图，一张图，一个屏幕的留言是容不下你们了，是吗？来，我现在看一下。好，拉拉子。睡觉和南瓜浓汤。哈，小波鸡，还你好，还有吗？怎么就这一点啊？最好没有了啊。好，非常好，记住了。什么？还有群号？什么张月明的群号？什么张月明的群号？哦，是吗？是吗？那我把你放出来，等会儿把你放出来。没关系，随便浪浪可以。整个就是说吐血了，就是说要吐血了，真的要吐血了。来，我先放宽我的。放宽我的那个什么，谢谢南瓜农，没错，是吧？三二，你看到他们没有？他们很过分，他们还要转推。他们都要转推，他们都转推了。手在抖。没关系。
不慌，没关系，不慌。哎，你们怎么能恶人先告状呢？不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张月明的粉丝一直在夸我，我就说要让他们向张月明粉丝学习，他们就那个了，他们就对，就是那就是对吧，就是要无条件支持我。那你们说明你们夸的还不够好，哼，我都才不是呢，他没我才可怜呢，哼，是我才那个呢，他们说我320相声是我这边的，他们说我，他们真的在说我，他们没有说，可是他们就是夸的不够好吗？让你管我的眼泪，我眼泪在心里，我的眼泪留在了心里，我的眼泪留在了心里，只有心疼我的人才能看见我的眼泪，对吧，就是只有心疼我人才能看我的心在流血，我都允许他们随便浪了，但是他们不是浪，他们是转推了，320，小波姐还要去，对吧？他们要转推了，不可以加推，不可以转推，他们只能随便浪了，但是线要在我的手里，但是。谁说我在卡粉好刻薄？他们还要跑路，没有加推，没有转推，他们只能随便浪了。但是线要在我的手里，我一拽一下，他们就要回来，懂吗？他们还说我卡粉，他们还要跑路，水呢？我要水。我要水呀，滴一下，假装我这，他们都要跑路了，等一下，不是，对呀，就是他们哪阵风大，他们就往哪边跑，你要是不拿线拴住他们的话，他们就天天跑，这会儿飞一下，那会儿飞一下的。眼泪呢，我要拿水滴一下，暂停一下哭戏，暂停一下。流下来了，看到眼泪没有？看不见眼泪，看不见眼泪，怎么看不见眼泪呢？反正就是哭了，哭得很惨啊。看不见眼泪的都出去吧，谢谢你出去吧的姻缘吧。哎，这里看到没有，这里真的有泪痕，看到没有？你们知道我之前有一次我哭得特别伤心，然后不知道，但是忘记是什么事情了，然后哭得特别伤心，我当时不知道怎么想的，我就拿手机拍下来我哭的，然后呢，我在打电话，我说我真的好伤心，然后呢，然后他们就在笑，
他们看了我在那哭，他们在笑，而且是来这里以后的。对呀、啊，为什么当时因为什么事情哭得这么伤心？他们都在笑，我的同期都在笑我，我同期都在笑我，就是因为我把我哭的那个视频发上去了，他们在笑我。我怎么听到张一鸣的声音了？哎，看到没有，眼泪下来了。张一鸣就在我隔壁，对门。我才不是呢，我才不是。这你的隔音真的好，真的好。你看这里还有人，我都哭成这个样子了。还有人在聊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九宝莲灯啊？给你宝莲灯好了。气死我了！我都哭了，你还看这什么宝莲灯啊？气死了！你们一直说明明的，你们。也不关心我一下，谢谢小波鸡的，这是什么？七夕快乐！哎呀，我还是没有看到那个呀，你早说你要送这，你跟我讲一声嘛，我想看那个没看过的特效啊。对呀，就差那一个。哎呀，你不跟我提前讲一声呢？是吧？他就是渣男，他就是渣男。你们真的太直男直女了，也不知道安慰我。我肚子疼的时候也不知道安慰我，不是美人上我也看过了，但真的就是那一个不知道是什么，不知道是什么，就是他们没有安慰我，他们我肚子疼，他们还没有安慰我，然后就反正就是啊，是吗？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啊！哦，原来就那是，哦，那可能是我记错了吧？不是，那可能是，哦，那可能是我记错了吧？那以后不说了吧？可能是我记错了吧？哦，还没哭完呢。还没哭完呢，啊，真的吗？手拍的卡点了吗？哎呀，不说了，这个感觉好像故意的一样，这个好像故意的一样，但是确实是因为那个，我当时记得在哪里啊，好像网特别卡，我忘记了。不说了，感觉像是故意的一样，真的吗？不会哭困吗？那我换一首歌，我换一首歌，我来换一首吧。这个好像是。循环单不是好像不是单曲循环耶，不是单曲循环，什么？怎么醒的这么快呢？你们在群里面肯定是，就是他们会嘲笑你，你还不如说你没醒呢。
回个消息，回一个消息。其实说实话，哎，怎么回事？不是那个，可不是我让你们加的哦，是你们自己加的，可不是我让你们加的哦，是你们自己加的。明天他有没有事情啊？我问一下。说实话，他明明真的很好，就是他真的很好，就是他会他教我们新公演的那个位置，一遍遍的陪我们来。就如果是我自己的话，我可能都会有点烦的。然后他都没有烦，他就是一遍一遍的教我们，真的不错，鼓励他一下。真的真的不错，对，也是我们是，对，一遍遍凭感觉带大家。明明就是因为这样叫比较恶心啊，就是想恶心他，所以叫他明明啊，一般都叫他明明。我跟他真的是兄弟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想恶心他呀。然后不要啊，真的难磕，会出事情的，真的难磕。说实话难磕，说实话很难磕。他呢，他自己说实话，他没有觉得有任何不对劲的地方，他很欣然的接受了这个称号，他很欣然的接受了这个称号，他觉得这个称号非常的好。他真的是，他很少女心的，他真的很少女心的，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哎，也不是，这话说的好像也怪怪的，人家本来就是少女，那本来也是少女。张张没有什么，咦，月儿也太土了吧！我在叫他月儿，哎，好像大家会下意识的忘记他中间这个字是月，哎，月儿不错，我可现在给他发一个月儿，现在给他发一个月儿，不会的，明明这么善良，怎么会打人呢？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REA 是什么？什么意思啊？是什么意思啊？他自己说他自己叫月儿，真的吗？他张玉明自己说自己叫月儿。我就是累了，我想这样做一下呢。你怎么这都要说我呀？你怎么这都要说我？小波，你怎么这样？你还打麻将？你还在光明正大的在我直播间里说那个什么？什么？等一下，说一个，说那个，你不打了，你最好不打了。不是啊，这个衣服本来就很大呀，这个衣服本来就很大呀。你看它这么大，我把腿直接这样就好了。他也没有很撑着呀，是呀，哼，人家只是给你找了个借口，只是给你找个借口，看吧，这就是说话的艺术，懂吧？你看有些人，你会不会好好做？然后有些人就是，你看人家高情商就是，哎，什么高情商是什么？怕你把衣服撑坏了，
有些人的低情商就是，对，低情商就是你会不会好好做，是吧？你们真太差了，你们这些直男直女，真的。三儿老是叫小波鸡香香，他怎么老是说你啊？你们这群直男直女，唉，没关系，你们以后会被我调教的非常的会说话，就是你们以后很快就会掌握了说话的艺术。等一下。想让你，好了，不行，好难磕啊，难磕呀，难磕啊，难磕啊，难磕啊，把难磕打在公屏上。我的零食到了，我等会儿要下去拿零食。哎嘿，组织大家什么画画？什么画画？大家画画，大家画什么画？什么画画？我也想画。前天团建，团什么建啊？现在不能聚集，你凶我三儿，三儿凶我。好，好，好，很好。哦，这样子，你怎么能不带小波鸡呢？你怎么能不带他呢？你叫人家小波姐啊，不要这样叫啊！为什么？现在啊，哦，现在10点，现在10点，我们几点钟下呢，友友们？那你先去睡吧，拜拜。什么？什么？你们跟他说晚安干什么？他睡就去睡呀、啊。他还所有人告别一遍。仪式感吗？我哼还不能哼了吗？我哼还不能哼吗？真无语。我就凶了呢，我今天就凶了呢，哼。什么写什么作业呀？我最近也要排练。你们没有发现我的眼睛有什么不一样吗？我的美瞳颜色不一样了。你们发现了吗？你们发现了吗？我的美瞳颜色不一样。对，然后那个，然后那个什么，就是。
文案组来让我们考验一下你们现在的功底的文化水平怎么样了？来，来，来，来。哦，南瓜是文案组的，是不是？来，我现在考验你们的那个文案水平怎么样了？现在现场想一个文案，快点！现场想文案，快想吧，想吧，想吧。不行，你们每个人都要想，每个人都要想。有主题啊，我说我的眼睛，你们就是围绕着我的眼睛想，你没有发现我今天换了个颜色吗？快点想，我才没有呢。这是什么？桃子流星是什么？桃子流星就是这首歌，是不是？途中。哇，这首歌我喜欢，偏爱。我眼中没有你们，我眼中没有你们，哦，这样子哦，是吧？我们听完这首歌，我们听完这首歌，我们安静的听完这首歌，你们不可以。不行，不能解散，不可以解散，是吧？我也喜欢这首歌，当时看那个《仙剑奇侠传》，我当时最喜欢那个谁了？我最喜欢龙葵。反黑就反黑，像反黑，反黑就是。就反黑就是你们自己反黑自己。当时我对雪见就是那种，其实我就是那种，明明很喜欢雪见，但是就是不想承认自己喜欢雪见，不知道为什么就很喜欢雪见。那对杨幂那个时候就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可能因为有太多人黑她了，然后就觉得喜欢她就会被别人说，因为那个时候真的有很多人黑她。那个时候他已经有点小红了嘛，然后但是其实我特别喜欢杨幂，就是那个时候，那个时候师密啊，就是我两个很喜欢的，就是啊，刘诗诗也是白月光一样的存在，对他，因为他黑丝太多，然后那个时候又小，就觉得如果是喜欢杨幂的话，就很多人说我，所以说就不想就是嘴上承认，但是其实很喜欢他。然后我喜欢他跟刘诗诗，然后他们俩当时不是有师密嘛，就两个人特别好。然后主要是他俩确实是一个就像红玫瑰，一个像白月光那样子的，就是很好，就是，但是后面想想，就是当时就是觉得自己，哎，为什么呢？就是。为什么当时就是不愿意说就是喜欢他呢？但是明明就是喜欢他。所以说就是还是太小了那个时候。然后刘诗诗也是那个时候喜欢了，那个然后对。现在倒是没有特别喜欢的，然后当时刘诗诗就是，那时候刘诗特别喜欢她，就是太好看了，真的太好看了，就是当时我记得《步步惊心》还没有上的时候，然后呢，然后她有一个《步步惊心》的预告，然后拿着玫瑰花，然后在那跳一个舞，然后下着那个雪。
穿着红裙子，真的太漂亮了，真的太漂亮了。我，干嘛你引战吗？哼，哼，怎么了嘛？你们看不起白嫖吗？参加总选，他又没有牌子。啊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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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也跟你们一样不喜欢白嫖，可以了吗？哎呀，那时候年少轻狂嘛。然后后面就是后面还喜欢谁呢？然后后面喜欢谁呢？后面喜欢那个谁？后面喜欢就是。看清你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喜欢雪儿，喜欢孔雪儿，就是他一开始笔直被黑得很惨，然后喜欢他，然后喜欢那个，然后喜欢三三，喜欢预言，喜欢三三，其实三三是来到这里以后，也是听别人安利才喜欢的。然后大半夜的我就去，就是看，看那个苏芮前辈，就是那个纪录片，然后看哭了，真的就当时我们还住在3楼，然后晚上看他那个纪录片就看哭了。现在已经不是撕纸了，现在是低马尾女孩，我现在就扎个低马尾，我现在就扎个低马尾。对，就是，啊，他终于出来那种感觉，三三很不容易的，这是三三吗？来跟他们讲一下吧，就是三三也很不容易的，三三就是。就是，当时我知道一件事情，然后就是，就他有一个粉，然后还有一个粉，就是因为那个时候他不是3年都没有进圈嘛，然后还有一个粉丝就是喜欢他，然后呢，但那个粉丝就是得病了，然后去世了，然后当时就是他登顶的那一天，然后还有好多粉丝都在那个底下留言，就在那个人底下留言说你看到了吗？他登顶了，他拿第一名了，啊！你们知道有多感动吗？你们不知道，你们真的不知道有多让人感动。然后他就是，然后他的粉丝也特别那个，他粉丝特别佛系。你看那个，看他登顶吗？你看他登顶看哭了吗？真的很感动。真的感动，说实话有点感动。谢谢拉拉的巧克力，这是什么歌啊？啊，屋顶。是啊，就是很感动，它真的很难，它真的很难，就是，而且他的粉丝，他那个。
它有一个就是秀粉入坑的大粉，就是去年第一次登顶的时候是他单推王，但是没有单推王这个称呼，然后让给了应援会，然后我们叫他飞妈。对，我补了很多他的档，就是大家叫他飞妈。飞妈就是怎么说呢？飞妈就是生命粉。哎，他们说如果是招风耳的话，会显得脸小。我转发了哪个？不会不会，我没有在群里面，但是我是知道了他是个大粉，就是秀粉，然后真的很好，就是每天给他做数据，然后呢，就是然后说你是他的什么粉，然后他就说是他的生命粉，就是他只要吃好喝好，他活在这个世界上就行了，叫他的生命粉，他也不会教做人啊，干嘛干嘛。就非常好，他的生命粉，就是他的粉和他一样，就和他一样通透，就真的很感动，真的很感动。对，真的是，就是因为秀粉，因为是秀粉。所以说。而且还有一个是，还有一个月吧，就是那个飞妈，就是飞妈是女的，然后还有个月霸，月霸是男的，月霸也特别好玩，月霸也很好玩。就后面几次的时候，今年后面几次，哎呦，别发这个，我不小心发错号了。别说小波鸡，别说，谢谢老公，谢谢老公，你我也会了，我也会，你，我马上就把谢谢老公这个梗再拿出来提一次，我们都不说都不说，谢谢老公，你发一次我就说一次，谢谢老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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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不发我就不说。你不发我就不说，你不发我就不说。然后月霸因为今年，因为今年真的生气了，今年就是反正因为一些事情，然后我也很生气，然后呢，我也很生气，就是我生气呢。就是，然后月霸就后面就发怒了，就很感动了。他就是后面最后一次他团建的时候，一个人投还是月霸1.5票，就是最后一次一个人投月霸1.5票，就真的很感动，真生气了。说实话，我也很生气。然后月霸还会，就是文采特别好，但文采特别好，他会就是什么，就是写那种各种各样的那种文案，就是真的很感动。他的饭圈我觉得是最让人感动的，就是瑞瑞。哎呀，那不是呢，那就是这么一发嘛。小波鸡什么意思？小波鸡，小波鸡，小波鸡要再说一下谢谢老公吗？
要再说下谢谢老公吗？要我再说下谢谢老公吗？我又说了好几遍耶，又说了好几遍，又就不说了，留那个了，留。哎呀，不切磋哈，这发誓最后一次，最后一次发誓，发誓是最后一次。好啦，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。我以后坚决不会发错号，坚决不会发错号，坚决坚决不会发错号，真的真的不会发错号。好啦，大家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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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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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怎么这个转圈圈还在呀？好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还有这个小川。拜拜拜拜，对呀，你一开始都不在小 A。好了，拜拜，我要去看我的零食了，拜拜大家拜拜。啊，他们怎么能不说话呢？嗯，他们怎么能？但是后面我也在聊，在聊我喜欢聊的，可是好像你们不愿意听，呵呵，就是聊三三，你们都不愿意听。好啦，就这样。啊，我没有在跟一直在跟他们聊天吗？没有，没有一直在跟他们聊天，没有，你们不说话吗？那你们说话，我以后就只跟你们聊天，不跟他们聊天，都怪张月明的粉丝，都怪他们，都怪他们。什么东西好？我记得看，都怪他们。都怪他们，就是他们干扰的我。我没有在忙着跟他们聊天，真没有。这就是你送奶茶的原因吗，小波鸡？是吗，小波鸡？我没有，我没有在都跟他们聊天。那我以后再也不跟张月，再也不理张月明的粉丝了。那我以后再也不理张月明的粉丝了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关系都打好了，方便转推是吧？我要去吃零食了，大家拜拜，我去拿零食了，拜拜大家晚安，拜拜，哼，拜拜。